国乐扣品质保证，秒速真空，负压吸力超强。大家好，我是哈娜，今天呢要来分享，只要有在煮饭的人就会遇到的困扰。平常在家难免会有食材吃不完的时候，那这时候到底要如何保鲜呢？如果只用一般的碗放冰箱，很常会有冰箱串味的问题。今天要来实测开箱，听说真空效果一流的韩国乐扣顶级透明玻璃真空保鲜组。首先将保鲜的食材放进保鲜盒内，盖上上盖之后，并扣上扣子。使用真空棒，不用几秒就能抽出真空。来确认一下真空效果如何好了，我们先把上盖的4边开扣打开，并拿起来看看。哇，吸力真的超强，负压吸力把它吸得超级紧的。接着我们来实际实测食物的保鲜，我们拿出号称最容易氧化的苹果来实测看看吧。哇，真的有差耶！有真空过的苹果居然保持得这么好。相比之下，这个干巴巴的苹果看起来就不美味了。超真空技术能够更好的延缓食物氧化的速度。它的上盖是使用 Treatan 的材质，使用起来更加安心，也不怕染色哦。更贴心的是，它带有时间转盘的设计，能够更好的记录存放的日期，再也不怕一不小心就放过期了。如果要腌制凉拌菜，用真空保鲜盒腌制真的超级适合。透过真空腌制，可以让腌料更快速的进入食物，还可以大幅缩短腌制的时间，超级简单又方便。吃不完的食材也能够真空保鲜，就不担心吃不完的食材在冰箱会有串味的问题哦。轻便又小巧的真空棒，重量仅只有180克，携带出门真的超方便的。这款保鲜盒还能够将食物做分隔，放进冰箱也能层层堆叠，根本是冰箱中的收纳王者。韩国乐扣顶级透明玻璃保鲜组，真空保鲜，美味不减。